杨小壮唱的五首抖音歌曲，你喜欢哪一首？第一首。当我听见某个熟悉的名字，我又想起了那些事，气了痛了还是你样子。第二首。最好是我一个人走过这片海，看着晒日在对岸留下一句对白。第三首。那个曾经被你抛弃的人还依然在等你，那个为你放弃所有的人还停留在原地。第四首。我在没有你的角落里依然思绪万千，你在回忆他的黑夜里依然孤枕难眠。第五首。我承认我